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，点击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巩俐预言成真，赵丽颖这一夜空手而归，却赢得更高级的智慧与格局。酱园弄成修罗场，章子怡稳拿提名，杨幂逆袭翻盘，赵丽颖意外落榜引热议。演技进阶需要沉淀，奖项得失不过一时，真正的演员都懂得在高低起伏中找到自己的节奏。人这一辈子啊，最怕就是半路掉链子。双引号，我每次刷到这句话都忍不住乐，谁还没点小插曲呢？不过娱乐圈里这话还真挺应景的。你看最近闹得沸沸扬扬的酱园弄，章子怡、杨幂、赵丽颖仨大美女齐聚一堂，本来以为这阵容的炸了吧，结果奖项公布那天，网友直接炸锅，赵丽颖一个提名都没有，这是搁谁身上不迷糊啊？我说句实在话，酱园弄这电影真是自带热搜体质。章子怡那不用多说，人家是老天赏饭吃的种，演啥像啥，脸一对镜头前面就有气场。李安夸她怎么拍都好看，王家卫也捧，说她有咄咄逼人的气势，张艺谋更绝，大银幕标准脸。你说这要搁我身上，被仨大导演轮番夸，我早回家偷着乐了。果然，人家章子怡顺利拿了金莲花奖最佳女主提名，这成绩单亮出来谁不服？再说杨幂哈，说实话，以前对她的印象就是美得跟漫画女主似的，可惜总有人说她演技拉胯。可是这次她在酱园弄里直接逆风翻盘，演技那叫一个惊喜。网友评论我看了一圈，有人直呼这还是那个只会瞪眼的杨幂吗？双引号，你别说，这次她是真的下功夫了，不光被业内认可，还混了个最佳女配角提名。这波操作可以，可怜我们颖宝赵丽颖一直以来口碑都特别稳当，去年凭风吹半夏狂揽金鹰奖、飞天奖双料大奖，在电影第20条里露个脸还能抱走百花奖最佳女配，简直开挂选手。但轮到酱园弄，愣是一点水花没有。这一下不少粉丝都愣住了，咋回事呀？是不是评委搞错人了？网上讨论热度蹭蹭往上涨。其实吧，我觉得啊，这娱乐圈本来就是个修罗场，不进则退。有时候你昨天还在巅峰，转眼今天就被拍死在沙滩上。巩俐前段时间不是说过，演员应该专注于表演和角色塑造，把工作做扎实。真理。你看看杨幂，人家这些年偷偷下苦功夫，把之前那些油腻悬浮的负面标签通通甩掉，现在终于等来了正反馈。生万物酱园弄连轴转，一个劲儿的突破自己，这才叫逆袭嘛。反观赵丽颖，她今年确实获奖不少，但新作品热度就有点尴尬，感觉人有点松劲儿了。不知道是不是把重心挪到别的地方去了，有些观众就开始质疑颖宝是不是没那么专注演戏啦。不过人嘛，总不能永远绷着根弦，该休息的时候也得歇歇脚。再说人家的基础盘厚实着呢，就算暂时低调一点，也不至于被遗忘。其实吧，你要问我怎么看这个局面，我觉得没必要太纠结谁多拿一个奖谁少一个提名。真正厉害的人从来不会只盯着眼前的小荣誉，他们心里有大目标，也敢面对高低起伏。娱乐圈就是这样一座旋转木马，有时候你在高处看风景，有时候也要学会坐冷板凳。而且现在网友们嘴巴是真的毒啊，一天没新瓜能急出病来似的。我逛微博的时候看到一条评论笑死，杨幂打怪升级成功，赵丽颖开启深度修仙模式。双引号，哈哈哈，其实大家都是凡人，都有状态好的时候，也有迷糊的时候。不如宽容一点，多给演员们一些空间，让他们慢慢成长和变化。最后想唠一句，无论是章子怡、杨幂还是赵丽颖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节奏和路数，不必拿着放大镜挑刺，更不要给别人贴标签。演员也是普通人，都需要成长和喘息。如果真喜欢，就多点鼓励，
多点理解。要是不喜欢，也别出口伤人，毕竟大家都是出来讨生活的嘛。当外界都在关注赵丽颖这一夜是否能捧回奖杯时，她却以几乎近乎无声的方式给出了最有力量的答案，那就是有时候看似一无所获，反而是一种更高维度的收获。而巩俐曾经说过的一句话，在这一刻仿佛被真正印证：演员最重要的不是奖项，而是时间会记住你。这一刻，你会突然明白，为什么那么多优秀的前辈都愿意把目光放得更远，把情绪沉得更稳，因为真正的实力从来不靠一时的喧哗，而是靠沉淀后的安静闪光。赵丽颖的状态是让人佩服的那种静，她不争不抢，不焦躁，不失态，也不因外界的喧嚣而改变自己的节奏。甚至当结果公布的那一瞬，她的微笑依旧真诚，姿态依旧得体，气度甚至比获奖者还要稳。这种淡定并不是因为他不在意，而是因为他明白，人一旦把长远当成目标，当下的输赢就不再重要。越是经历过高峰与低谷的人，越懂得如何用最沉稳的方式把外界的风声挡在心外。有人说赵丽颖这一夜空手而归，然而如果你真正懂得行业，真正理解一个演员的成长路径，你就会明白，她这一夜得到的远比奖杯更难得。奖杯是一时的，而实力是一辈子的。掌声可以被忘记，但作品不会被遗忘。奖项会被超越，但人格魅力与职业格局却只能靠自己一次次累积。巩俐之所以被誉为影后中的影后，除了作品，更因为她看得通透。她曾经说过，演员不要急，急也没用。你只要把作品做到极致，总会有人看到你。如今回头看赵丽颖这一路的成长，从流量小花到电影节常客，从古装偶像到实力派演员，她走的每一步似乎都和这句话不谋而合。她没有走捷径，也没有靠争议博眼球，而是以作品为中心，把生活沉在角色里，把时间交给打磨。这一夜，她没有带走任何奖项，但她带走的是一种比奖杯更重要的信号。赵丽颖已经不再处于等待被认可的阶段，她已经处于被行业稳稳看见的阶段。她的名字本身就是一种认可，全网都注意到的，还有她那份淡然背后的力量。你能感觉到，赵丽颖不是被动接受结果，而是主动选择自己的态度。她不把结果放在嘴上，却把实力放在路上。她不把得失写在脸上，却把野心藏在作品里。他不争一时，却争一生。这种沉稳不是天生的，而是靠一次次失败，一次次突破，一点点修炼出来的气度。在这样的当下，越来越多人开始重新审视成功的定义。我们习惯把焦点放在奖杯上，但忽略了演员真正的价值是作品的厚度、选择的深度、眼界的维度。而赵丽颖正在用自己的方式证明，所谓被看见，不是依赖奖项，而是依赖你能否让行业、让观众、让时间都记住你。这一夜的她，虽然没有走上领奖台，却以更高级的方式站上了舞台。不喧哗，不拉扯，不遗憾，不抱怨，她用稳稳的姿态把自己送到了更远的地方。这不是一夜的智慧，而是岁月给她的智慧。对粉丝来说，这样的结果可能让人有点心疼，但更多的是踏实。因为你知道，他不是输，而是在往更高的位置走。他的沉默是力量，他的风度是实力，他的失落只是暂时的，但他的未来却是辽阔的。一个演员真正厉害的地方，不是他拿多少奖，而是不管有没有奖，他都能站在观众心里。写到最后，也想对正在关注赵丽颖的人说一句话：不要因为一夜的结果而失落，因为真正扎根的人不怕风吹雨打。不要因为没看到奖杯就否定价值，因为赵丽颖走的从来不是速成的路线，而是沉淀的路线。愿我们也能向她学习，不因一时得失而动摇，不因一夜结果而迷茫，把脚踏实地的力量握在手里，把长远的勇气放在心里。也愿赵丽颖继续这样，
保持稳，保持清醒，保持热爱，不争，反而永远在上升。感谢您观看视频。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，请不要忘记点赞、评论和订阅。祝您生活愉快，充满活力。再见。